以具有相等比例关系的线段关系是什么？平行线在平行线在哪里？等比例就在哪里？关键在平行线的位置。
的 AC， 你们现在看到 B 就在这里，所以切出来的是 AB 在这边，对不对？所以 ACCD 就可以换成什么？平行线在这里的话，你的 ACCD 切过来这边是什么？平行线切过来是什么？如果要再往下写，如果要再往下写，就是那个，CF 可以换成 BE， 然后 BC 可以换成 BE， 然后再往下写就这样子，就是 BE。可以换成 CF， 因为 BE 的长度跟 CF 一样。那 BC 可以换成 BC 可以换成 EF，EF 可以换成 CF。如果要再往下写，再往下写就是换来换去，换来换去是换在，换来换去是换在这个。你先检查一下你这三个有没有写对，写错了请你好好的修正，很重要。如果你有写错的，如果你写对，代表你没有问题。在这个事上是一样的道理，这个是一样的道理。这个是在讲 A B A E 嘛，他讲的是这样，他讲的是如果你 A B， 然后到平行线，然后这个再到平行线，对不对？平行线在这里，所以你是这样看 A B， 然后比什么全部，对不对？所以我这两条平行线切出去的时候，就会跟它一样，就会部分比什么呢？所以我这边会写什么 ？AC 跟 AD， 我选你写 ADDA 没有关系啊，你们都是那一条，你们都是那一条，所以你这个符号对调是没有关系的。再来，如果你看的是红色线，你看的如果是红色平行线，因为你是这样子切，那你现在看的是 AC 跟 AD， 对不对？那你 AC AD 这样切过来的时候就变什么呢 ？EF 变什么？习惯上喜欢把这个换成什么？换成 BC。检查一下你有没有写错。你有写错，请你用红笔在旁边订正，你才知道你当初错在哪里。刚进来的两个，请把黑板写上去。养成用红笔订正的习惯，如果你都对了，那就很棒了，代表你这部分没有什么问题。然后大概，你只要用这个图，很多题目都可以解，三角形的。
角三跟角四相连。那这一个又可以让我们看到，让我们看到三角形 ABE 就会跟三角形那个大的相似。请问我后面这边要怎么写 ？ACD 非常好，因为它在放大的时候是它这样整个放大过来，这个会贴到这里，对不对？对应非常的重要。我们的理由，我们用跟它相似的理由是什么 ？AA 相似。所以你画了平行线，这两块三角形就相似。哎，相似三角形会有什么特征呢？图形只要相似，不需要是三角形，只要相似。相似在讲什么？比例一样，非常的重要。相似在讲比例一样，比例一样讲的是所有的长度都成比例。好，那我可以看得到三角形有哪些长度吗？对这个三角形来讲，对这个三角形来讲，有三条长度，有谁呢 ？ABBA。AB， 对不对 ？A。还有谁呢？有 AB， 对不对？有 BB， 还有谁呢 ？AEA， 你讲 AEA 都可以。这三条长度同时被放大变成哪边去呢 ？AB 放大变成 AC。AB 会放大到 AC 去 ，BE 放大到什么 ？CD。CD。EA 放大到什么 ？2A。2A。所以上面的这一个。关系会透过整个放大变成跟下面的一样，了解吗？好，这个还要写一下。阿伟，会画吗？厉害的人会画跟我不一样，但是意思一样。我发现你们开始会挑战自己，看你们的笔记也看得出来，就是你们不会画跟我黑板上一模一样的图，可是意思完全到位。不会画跟我一模一样的，是不是很好？这样很好。好，那我就讲。那我应该发糖果，对不对？你说的吗？是的。啊，我已经打了。这个的观点跟黑板上我们这几节课一直在谈的比例线段的观点不太一样。这两个观点，我们稍微做一下区分。但是都可以解。那解比例线段，解比例线段就是，老实说了哈，相似图形你只要记住两种，第一个是这个，第二个是这个，大概很多题目都没有什么困难。他说这样，你必须要去试着去解，去慢慢把它用在你的题目上。这一个是很纯粹运用平行线，我们上学期末讲的平行会有些角度相等，但我们得到两个三角形是相似的，三角形一旦相似之后，长度就会通通呈现比例关系，那对应非常的重要。我如果从上面那个三角形到下面那个三角形是两倍放大，所有的对应通通会两倍放大。翻开到实作第十四页，我们来用十四页的第二题。如果已经没有问题，我们来看十四页的第二题。
十页，五十页，基础你的第二下半段，这个三角形，他说 BAC 是90度，啊，这个符号是代表90的意思，然后他又做了一个垂直线 AB， 垂直这个。现在告诉你第一小段，他告诉你角心十度，请帮我算出其他所有的角，先做这件事情。啊，其他的角度通通都可以算，所有看得到的通通可以算，所有看得到的角度通通可以算。你先试一下。给你一个直角三角形，然后呢，再从直角的顶端画垂直线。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图形，这图形我很喜欢。他给你一个角，请你帮我算出其他所有的角。只用一个东西而已，三角形内角的180度。三角形内角是180作为解，把所有的角度都算出来。对，嘉龙已经算出来了，还没算出来的，我们请嘉龙来教一下。来，这里是40度。如果你看，如果你现在看这一个直角三角形。你要先锁定你要看哪里，如果你锁定看这里的话，这里90，这里40，剩下的这一个角度50，想法就这样而已，就是看你要锁定哪里看，然后你再锁定一下这个角度是90度，对，锁定它来看，这里是50，那边是40，所以这边就可以知道。那这边一旦是40，再来是锁定谁来看，你可以锁定这一个小的三角形来看，你也可以这么看，你也可以用最大的三角形来看，你要看你要包在哪一个三角形里面来看，你要先看清楚，如果你想看这里，那你会看到90度，看到40度，这边就剩下50度结束了，可以吗？那我先考你，我先考你，擦掉，擦掉，擦掉。如果告诉你这个的角度是 X 度，你可以帮我写出它，写出它，写出它。我不告诉你它几度，你可以告诉我这个怎么用 cos 表示，这个怎么用 cos 表示，这个怎么用 cos 表示。三六九，这里多少？六。这里多少？三。
你有没有发现什么关系吗？再擦掉再换。这又是二十，这又是七，七十，旁边二，这里七，有他们这四个角的关系，这四个角的关系。也可以先给你这个，随便给你。这个我给你六十五度。二十。旁边这里呢？二十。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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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十。二十。这四个角是，这个四个角是彼此之间有关系的，对吗？加起来九十对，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关系，它是哪个？对面相等。这个角度一定会跟。因为这个加它九十度，这个加它也九十度，所以这两个角一定会相等。再来哦，这个角度加上二十五度会是九十度，这个角度加上二十五度也会九十度，所以这两个角度一定会相等。可以。我现在跟你们讲一个很重要的结果。这里虽然只用四十度来讲，你要记得。这一种特别的图形，直角三角形，然后在直角画下来，这一个角度加这一个角度是九十度，对不对？那这个角度加它又要九十度，所以这个角度怎么画圈？这个角度加它九十度，这个角度加它也九十度，所以这个如果是差，这个就一定要跟着写。我看这个做什么？我为什么要这样看？看这样子有什么好处？角度相等有什么好处？角度相等有什么好处？角度相等会怎样？一样。角度相等会相似，三角形会相似。接下来再讲比例一样。所以我不知道你能不能写得出来。第一小题我解决了，第二小题行。我现在考考你 ，A、B、D， 跟它相似的三角形你会写？对啊。这个角度你算的是这样，这里四十度，这里五十度，这里四十度，这里五十度。我想 A、B、D 是这个三角形，对。它还会跟另外两个三角形相似。请你写一下，按照比例写，这样按照对应写。还有两个三角形跟它相似，因为角度一样。写看看，有三个嘛，小号、中号还有大号，我点的是小的。请你把写出另外那两个中型，因为它们的角度通通一样。你看这个最小的是四十。度五十度九十度，中型的这一个你也会看到四十度五十度九十度，最大的那一个你还是看到四十五十九十。那你眼光看哪里，你会发现你看到的三角形通通只有三个角度，四十五十九十。所以这三个三角形因为角度相等，只有三角形有这个特性，角度相等我就可以说它是相似图形。那我现在要请你做的是 A、B、D， 那另外那个三角形，那另外那个三角形要怎么给它写出相似？
以光纤换在小额三角形的 ADD。ADD 是40度。50度。50度。所以这一个你要先写哪一个 ？CAD。C 在不是 ？A。A 在。所以你要因为 ABD 的 A 是40度的那个角。ABD 的 B 是50度的那个角， ABD 的 B 是90度的那个角，所以你在找 CAD 的时候，你要按照40度、50度、90度，这样才叫做对应。好，那大的那一个呢？ CBA。CBA 要完全跟我一样才叫做全部对应到。他们可以相似的道理在，因为他们这三个三角形通通都有45度、50度和90度。好，接下来，接下来我们会看到一些特别的关系。来，以这个三角形来讲，它有三条边，对不对？一条边叫做 AD 边，一条边叫做。条边叫做 EA 边，你看 AB、BD、EA， 所以这一个三角形放大之后就变中板，再放大就变大板，对不对？所以 A 这三条边放大之后到这边的时候变哪三条 ？CA、AB、BC。如果你这个有对应好，看这里不需要再看了。只要是没有对好，所以我这边就可以写对好 ，CA、AD， 还有呢 ，DC， 好，再来这个呢 ，CD、BA、AC， 所以 CD、BA、AC 这些的比例会通通怎样？相等，相等的理由是因为它们是相似。因为它们的角度通通相等，所以这些通通相似，相似就会得到边长会是倍数关系。来把这个写一下，不要看那板自己写。三个三角形，三条边对到另外一组，再对到另外一组，自己写好。刚刚这边没写好了，请你再把它写好，一定要一个一个对好，对好非常的重要，对好真的很重要。对好，你只要看一次之后，请你全部只要看你对好的东西就好，完全不需要再去看东西。14页，看一下这。对好之后呢？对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利用交叉相乘，发现一些特殊的关系。Thank you.
再讲。A B 连乘两次，所以刚好是 C B 乘以，所以刚好是 C B 同样这一段，然后但是接下来选的是这一段，还有一组，在哪里？朱威。朱威跟朱威两个乘起来刚好会等于什么呢？一株。好，所以朱威乘以朱威刚好会等于 B 株乘以朱心。这个在讲什么呢？这个在讲这个。这一条，这一条连乘两次，刚好会是 B 株乘朱心。B 株乘朱心。回到这一题，这一个就算你没有背也无所谓。我们看一下这一题，他说第二小题，他说 B 株等于四 ，B 株等于四，好 ，B 株等于四，所以 B 株这个位置我可以写上四，对不对？这个地方是四，然后告诉我说 CD 等于四 ，CD 这个等于四，他要问你什么？A B A C A 出，请问一下，他告诉你这个四，告诉你这个十，我就可以算谁？这里四，这里十，这一点，你前面已经睡半天了，今天不要再睡一整天了。这个是四，这个是十，然后 A D 能不能算？可以啊。就算你没有。这一个你还可以，还是可以看到两个乘起来等于这两个乘起来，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叫这个公式当中，也，所以 A 株乘 A 株会等于多少？这两个乘起来等于多少？四十。四十。A 株怎么算？谁连乘两次会是四十？不是。根号四十。根号四十，根号四十乘以根号四十才会等于。没关系。会等于根号四十。根号四十可以化解成二根号，可以化解成二根号四十。把这里好好的写完。然后把这里算完，还有 A B 跟 A C， 把 A B 跟 A C 算完，把 A B 跟 A C 算完。坏了。很单纯的利用比例关系，很单纯的利用比例关系去算一下。嗯、好，把这一笔算了。好，把这一笔算了。我明天就解决这一笔。下课。那个加强班的女生过来，除了加补以外，补习班。